有做一手机的话呢，请你赶紧的 LINE 找到新北市政府的官方账号。明天的四点钟，我们有飞到日本的机票给你哦。除此之外，还有限量的小熊要送给大家。另外，大家也可以上我们新北市民的粉丝团按个赞，一起参加一系列的活动。有可能下一个幸运儿得奖的就是你哦！可以带走蔡依林的签名 DVD， 还有罗志祥的，超酷的。对，讲到罗志祥呢，明天他是我们的压轴演出，主持人同样也是我们两位。所以明天你有空的话呢，六点钟请到新北市的市民广场。刚刚呢，安想才唱两首歌，你觉得现场的够不够？觉得不够的请尖叫一下。真的不够，接下来好像要带来动感的快歌。两首 hit 歌分别是《呼呼》还有《恋爱应援团》。欢迎新人。送你三个 very deep view you。会想办法，每当心情荡到谷底，so what，好家在你在身旁，身上就魔法，把心情推荐走光光，爱的队伍就要准备发亮，有了自信说好就出发，谁能决定你是王子还是青蛙，一拍轻松迈开了爱的步伐，只有你拜拜拜，东平全台战斗一场外，靠过来，真心就要坚持不放开，爱爱爱，大声说出爱我不偷懒，爱情有时往前又变得帅，拜拜拜，东平全台战斗一场外，靠过来，真心加上勇气不退散，闪闪闪，我们一起牵手山河爱，爱情有时往前又真的一为我上场，就算是瞎忙，别担心你会想办法，每当心情荡荡你 so what， 好家在你在身旁，身上就魔法，把心情开成草光光，爱的队伍就要准备发亮，有了自信说好就出发，谁能决定你是我自是青蛙，一拍轻松迈开了爱的步伐，我的心只有你拜拜拜，东平全台战斗一场外，靠过来，真心就要坚持不放开，爱爱爱，大声说出爱我不偷懒，爱情永是往前又变得帅，拜拜拜，东平全台战斗一场外，靠过来，真心加上勇气不退散，闪闪闪，我们一起牵手山河爱，爱情永是往前又值得一把，唱这首恋爱应援团呢，就是可以帮大家加油，因为在圣诞节的时候啊，就都会很希望可以有一个喜欢的人啊，或者是另外一半可以陪在身边，所以呢单身的朋友没有关系，我刚刚已经帮你们做法过了，你们就是可以很快的找到幸福哦。怎么那么喘因为最近在拍戏，很少出来唱歌，所以有一点点肺活量不足，但是还是在这边希望大家呢可以有一个很难忘然后很浪漫的耶诞夜晚，然后也希望呢在这么冷的天气，我的呼呼呢可以温暖大家。
有人想要呼呼吗？啊，谢谢，那我要帮大家呼呼喽。欢乐耶诞城，在耶诞城有大大的圣诞树，还有很多很多热情的粉丝朋友们。这一刻呢，相信这个愿望，这个愿望跟台上的三个女生一样，不要让音乐停止。Dream Girl, don't stop the music.释放的感觉，不要害怕看不见。Repeat 这音乐，快乐是一切，甩开忧郁的昨天，引你未知的世界，旋律在耳边，想转换心情就出发旅行，别委屈自己。拥抱自由，Don't stop the music， 回头发现自我。
唱歌就输，抓住这节奏。OK， 拥抱自由。送出的小熊有没有很可爱？有，很可爱。刚我看到一只是红色，一只是蓝色。对，超限量的，所以店长先拿回来，因为这是大家非常都在抢的。大家这边谢谢来到新北市的欢乐椰蛋城，这边平常就是一个很夯情人在逛的地方。如果三位都没有当明星的话，这个时候应该带自己男朋友在新北市的市民广场度过一个浪漫的椰蛋节，对不对？真的要跟大家一起度过。当然今天我们看到很多家庭啊，然后很多情侣来到现场。当然除此之外呢，你们三位在还没有当明星之前，在韩国是怎么样过椰蛋节的？应该很冷吧？应该超冷。比这个冷很多啊，就是下雪啊。那时候其实也就是冷到可能抱紧紧，然后就是尽量不要出门，然后就去那个在室内躲在室内就是吃东西啊。所以韩国其实在过这个椰蛋节是不太能出门的哦。因为我真的很怕冷啊。那李玉芬在学生时期是怎么样过你的椰蛋节的呢？比较记得是有交换礼物，就是跟同学交换礼物，就是拿那些不要的东西，然后就是送出去可以换新的。所以那个时候没有花钱买礼物哦？没有，因为我们就是要订那个拿到会生气的礼物，主题就是，所以就不用钱。因为到了年，就是年已经快要跨新的一年了嘛，所以一定有很多不要的东西。原来是这样子，这样也算是环保的一种方法，对不对？那郭雪芙那个时候你们交换礼物，你们都是可以那个预算是多少的？500块以内吧。500块以内。对，不能超过。那相信很多人过两天这个周末就要交换礼物，500块，你有什么好建议吗？什么好建议？我觉得要有创意，要有创意很重要。然后可以跟一群朋友一起玩，然后最烂的礼物要被处罚。OK， 超好玩的。好，如果你有这个想法，明后天的聚餐呢，可以参考一下郭雪芙。来到2014年了 ，Dream Girl 或者三位分别有什么大计划可以预告一下吗？有的，我们在12月27号要正式发行我们全专辑《美丽头条》。所以在两张 EP 之后，真正一张大碟，对，很难得的10首的新歌哦，10首哟。OK， 这是今年的愿望。那2014年呢？2014年，但希望我们《美丽头条》可以大家都听到，然后大家都喜欢。OK， 那宋米琴，你2014年有什么大愿望吗？个人的，有这样。对，我也其实还蛮希望我们三个人的全专辑其实也是大卖，希望大家会喜欢。那个人也是希望就是我们大家工作顺利，然后身体健康这样子。我希望大家身体健康。
对，不要感冒了，等一下会跟我们一起动起来，好不好？对，大家动一下好了，因为感觉又湿又冷，不要感冒了。所以看样子 Dream Girl 带来新歌喽。对，我们的美丽头条 Dream Girls。新北市政府还有东森集团，我们很用心的请到很多大牌来到现场为你唱歌。马上呢，在 Dream Girls 登上小巨蛋前，继续为你唱歌。Thank you.
这是我们的第二波主打歌，好听吗？耶，谢谢。我觉得还蛮适合圣诞节的气氛，对，还蛮舒服的。其实我自己唱一唱，我会觉得有点感动，又想哭。对，因为天气冷，然后又有点飘雨。对，我觉得我们应该要唱一个就比较开心的歌。有，没有？哎，我刚忘记我们还没有跟大家说圣诞快乐，是吗？对啊，那你先说。好 ，Dreamers 祝大家圣诞快乐 ，Merry Christmas。对，忘记对你们祝福了。对啊。还是得跟大家打一下招呼，说我们12月27号新专辑正式发行，美丽头条。对，那希望大家可以多多试试，支持。对，全程都有签唱会。那如果大家听了觉得喜欢的话，可以上我们的官方网站，就可以知道我们的签唱会。对，还是谢谢大家会来哦。后面这首歌曲要送给你们，叫做《因为有你在》。谢谢，启动起来哦。一起唱哦。Thank you.
年新北市欢乐耶诞城的耶诞演唱会，我是 Dennis。大家好，我是杨千沛。当然，今年呢，我们的演唱会越来越大了。除此之外，我们四周呢也有美丽的灯的现场，分成11个不同的主题灯区。对，像大家应该可以看到，我们有一个主灯，这个主灯呢高达35.5米，算是目前全国最高的主灯。那今天用了很多的灯，我们的灯具呢拼在一起呢有618座。台北一零一那么高，对，所以所有的灯具加起来，总长差不多30万公尺。哇塞！另外有240万颗灯泡，哎，不得了，大手笔哦！这次新北市政府。当然了，这边的重头戏就是呢，1月25号之前呢，从6点到10点每个整点呢，我们都有一个点灯的仪式，看到一些很精彩的灯光秀。当然，马上这样9点这一场呢，将会非常的厉害。对，不过我们要跟大家补充说明一下啦，其实呢这一次一连串的活动真的把我们新北市布置成一个欢乐耶诞城。那么明天就是压轴演出，一年总共有4场的演唱会，你知道有多少组艺人吗？不知道，你有数过？我数过，超过35组。坦白说，偷偷告诉大家，我们的卡司阵容相当坚强，可以说是比跨年还厉害。哇塞，所以我们在新北市提前来跨年，如果你想知道呢到底有什么厉害的卡司，今天还有谁，明天整天还有谁的话呢，在我们的官方网站呢，你是官方网站，官方网站呢你就知道有谁了。当然除此之外呢，你多多利用你的智慧型手机，明天呢在 LINE 我们的官方账号呢，差不多10点的时候又要抽奖的，对不对？那这个奖可大了，有很夯的可爱小熊之外呢，你有机会带走飞到日本的机票。对，所以其实呢我们的节目内容相当的精彩，所有的一些详细的内容的过程大家都可以上刚才 Dennis 讲的官方网站。不是因为现场太冷了，你知道气温大概目前只有10度左右，但是呢现场又飘了毛毛的细雨，没有刚才有一点点像是倾盆大雨，但是完全浇不起所有朋友们对我们的热情支持。因此呢再次感谢所有电视机前的朋友们，又或者是现场的观众朋友们。如果你是开电视，你家是第4台的话，在超市看得到33频道。如果你喜欢用电脑看的话，YouTube 也是现场直播的。或是你想要听广播，好视联播网也是可以同步转播。不过我觉得不管怎么样，我觉得新北市已经跟全世界接轨了，绝对是接轨的啦。对啊，全世界每一个角落只要有这个华人地方，应该都可以看得到我们的演出。其实呢相信那个杨千沛已经在外国常常工作，像香港，很多人说香港啊它的圣诞气氛是非常浓厚的。电视台是旧金山，很多人以为旧金山的耶诞气氛是很浓厚，今天来到新北市的市民广场，这边的耶诞气氛才是够浓厚的，给自己一个热情的掌声，你是最幸运最幸福的一群人啦。真的耶，我觉得很棒很棒的原因是因为其实我们一连串从今年的11月22号一直到明年的1月5号，2014年的1月5号，我们都会有这样子的一个欢庆的节庆，叫做什么新北市欢乐耶诞城。所以只要想要来观光，来新北市就对了。所以一路到明年1月25我知道这个活动是到1月5号，不过灯区应该会展览更久。所以呢希望你在1月5号的时候跟着我们一起从感恩节一路到耶诞节，然后一路呢到跨年，对，你就在这边感受到很多很多幸福的气氛，因为现场呢很多美丽的灯，有美丽的人，幸福的人，幸福的氛围，好听的音乐。其实不管你早上来或者晚上来，带着你的家人或者你的好朋友，你将会得到很多幸福的气息。当然刚刚说到9点呢我们有个重要点灯，对，这是我们今天的重头戏，9点的点灯仪式，听说有相当重量级的贵宾将会莅临我们现场哦。所以请你睁开你的眼睛听听他们到底是谁了，好不好？好的。那马上呢我们要好好的欢迎我们今天几位重量级的贵宾要登场。首先欢迎是新北市的3位副市长，欢迎李四川副市长、徐志坚副市长、侯友宜副市长，还有新北市府团队，请登场，跟大家挥挥手。谢谢我们辛苦的新北市市府团队，对于推动艺文活动不遗余力，谢谢你们，因为有各位的努力付出，才有今天非常精彩的演唱会内容。马上欢迎新北市的立法委员还有市议员们，请登场，欢迎中仁达路斯，欢迎。
动来到现场的立法委员，欢迎林鸿池林委员，还有立法委员江慧珍，欢迎江立法委员，欢迎。紧接着要介绍的是活动赞助单位远东集团董事长徐旭东，徐董事长欢迎您。欢迎徐董事长，有你在地方绝对没有冷场，绝对是幸福朝气蓬勃的。徐董事长跟大家挥挥手。活动内容相当相当细致的在制作我们的节目，谢谢，鼓励鼓励。另外还有很多艺人朋友们共襄盛举，包括了有 Dream Girls， 再一次欢迎三位漂亮的女生，欢迎 Dream Girls， 有你在永远是朝气蓬勃的。是的，以及 MP 魔幻力量，哇，尖叫声此起彼落，欢迎大家。 MP 魔幻力量 Always bring your magic。接下来欢迎是最支持新北市市政的新北市议会议长陈信进，欢迎陈议长，欢迎陈议长，谢谢您这么支持新北市，谢谢。陈议长你好，马上呢再借你热情的掌声还有尖叫声，欢迎新北市的好邻居台北市市长。朱立伦朱市长，热情的掌声加尖叫声，欢迎朱市长，谢谢朱市长，谢谢你完美的主持，谢谢朱市长，请你拿起麦克风好好的谢谢今天参与的每一位新北市的市民，同时祝我们新北市市民们圣诞快乐。朱市长接下来请你跟大家说说话吧，欢迎朱市长。市长现在正在跟大家寒暄问暖当中，这也算是他的场子。谢谢我们的大家长。市长，市长，交给你。台北市好市长陈议长，在场所有的贵宾，所有的好朋友，尤其现场所有年轻的好朋友，大家晚安，大家好 ，Merry Christmas。欢迎大家来到我们欢乐耶诞城，这是我们新北欢乐耶诞城开城第三年，每一年一年比一年精彩，一年比一年吸引更多大台北地区台湾各地的好朋友来到我们的欢乐耶诞城，不但有全国最高的耶诞树，也有最大的欢乐耶诞城，欢迎所有的好朋友来加入，同时也要特别谢谢台北市好市长，让我们新北市台北市携手合作，一路从欢乐耶诞城耶诞城玩到跨年晚会，我们透过捷运，透过我们的公车，透过我们的快速体系，让大台北地区所有的民众一起共度耶诞，一起跨年。当然今年的节目非常的精彩，从12月初一直到今天，到明天，还有到耶诞夜，欢迎所有的好朋友一起来，我们共同祈求我们全民都能够有一个非常平安的平安夜，我们大家都能够非常平安健康快乐，共同迎接2014，大家说好不好？好，谢谢大家，祝福大家一切平安，谢谢，谢谢朱市长，我们的大家朱市长。接下来最重量级的贵宾，欢迎我们的马总统马英九先生，欢迎总统，谢谢马总统。Yeah.
是郝市长，我们立法院林鸿池委员、张庆忠委员、江慧珍委员，还有新北市议会大家长、陈市长、各位议员、各位新北市的好朋友们，大家晚安，大家好。一年比一年精彩，一年比一年热闹。33.5公尺变成35公尺，6万平方公尺变成15万平方公尺，最重要的25万人变成了200万以上，我看了真的是非常感动。各位，现在全世界大概都知道了，到台湾来，冬天过年不是春节的时候，要到平溪看天灯；夏天的时候要到贡寮参加音乐会。秋天的时候到万里吃螃蟹，冬天要去哪里？耶诞欢乐城，对不对？不论是 Discovery 探索频道，或者是美国有线电视 CNN， 或者是著名的旅游杂志 Foodor， 都把我们平溪天灯列为一生必去的观光景点。新北市真的真的真的抖起来了，不得了了，我们非常的非常的肯定，是朱市长的领导把新北市推上了世界的舞台。让我们今天在这里来欢庆耶诞欢乐城，让我们有一个最好的明天，祝福大家，谢谢各位，谢谢马总统，新年圣诞快乐。马上呢，我们要进行就是耶诞主灯的点灯仪式了。这个时候呢，我们请我们现场美丽的圣诞美女将我们的雷射光棒交给四位贵宾的手上。待会呢，我们每一位在身后的贵宾，还有现场台前的VIP 粉丝们，我们将会一起倒数5、4、3、2、1，请马总统。还有郝市长、朱市长，还有议员、议长，我们一起指向我们远方35.5公尺的 Christmas Tree， 来启动我们9点的主灯仪式。对，其实呢，详细来说应该是那颗 Christmas Tree 上面那一颗星星。哦、oh。对，这样大家才可以视线一致。好，那现场闺蜜们准备好了没有？让我们一起倒数 ，New Taipei City。Are you ready? 倒数5、4、3、2、1，起动！是的，今年秋天的展演与众不同，我们在圣诞树设计了崭新的全版动画《耶诞小熊》。台上的贵宾、总统、市长、陈议长，我们好好来欣赏吧。全新的设计啊！待会呢，现在我们请马总统、郝市长、朱市长还有陈议长，看看我那边有一只可爱小熊，他要过来跟圣诞老公公做会合了。是的，有个飞天小熊寻找圣诞老公公，他们要去哪探险呢？待会就会知道喽。现场请跟小熊跟圣诞老公挥手，挥手你都可以得到幸福快乐哦。是的，在新北市。幸福满满，欢乐耶诞城！再一次的感谢所有的新北市府团队以及我们的大家长、朱市长。这个时候呢，我们看到圣诞老公缓缓的升空，你的愿望在新北市都可以一一的实现。原来幸福在新北市得来如此的简单。
了日本，现在应该到了俄罗斯。这次的展演跟前几个钟头的整点展演是有截然不同，哎，来到了荷兰，有风车。这个主灯呢，高达35.5光，这是目前全国最高的主灯。多多来 Merry Christmas, love and be loved in New Taipei City。 好的，落下了一个完美的句点，关于我们这一次9点的点灯仪式。接下来我们请马总统、郝市长、朱市长、陈议长带着贵宾们跟大家挥挥手，好不好？是的，谢谢，谢谢所有的长官、贵宾，谢谢。谢谢马总统，谢谢。我们还有一个重要的仪式，要将温暖传递给大家。啊，对了，我们要一起来大声说 Merry Christmas， 还有给大家一个温暖的拥抱。找到你旁边的好朋友，你的好朋友，你的男朋友、女朋友，我们一起来大声说 Merry Christmas， 然后同时给他一个热情的拥抱，给他很多的爱还有幸福。所以台上的闺蜜们，我们准备好了，新台北市人你准备好了，全台湾准备好了，好了，三二一 Merry Christmas。陈议长，谢谢。是的，台下的朋友们也可以拿你们的相机记录起这历史性的一刻。也谢谢 MP 魔幻力量，谢谢 Dream Girl， 谢谢我们的市议员，谢谢我们立法委员们，还有我们的新北市政府的团队，还有我们的副市长。对，欢迎大家，明天也可以同时间到我们的现场，我们有相当相当多的节目内容要再跟大家一起来分享。哇，你看他好像一家人哦，在后方传递着温暖的信息。那台下的怎么都没有抱起来呢？大家害羞啦。谢谢，再次谢谢马总统，谢谢总统，朱市长，谢谢，以及谢谢朱市长，谢谢，请先回桌休息。谢谢郝市长，也谢谢郝市长，特别从台北市赶来。谢谢，谢谢，谢谢。谢谢各位贵宾们，谢谢，谢谢，请先回座休息。要把这么多 VIP 们聚在一起，在礼拜六的晚上提前跟你过耶诞节，很难得，多幸福啊！大家应该觉得很特别，第一次跟总统一起过耶诞，真的，对，相信2014年你将会非常的 happy。圆圆满满，而且你看刚才那个主灯真的好特别，跟我们前几个整点看的都不一样，带大家去环游世界。刚刚有到日本，又到荷兰，还有去俄罗斯、巴黎都看得到。所以如果你真的有空的话，那1月5号之前，新北市的市民广场真是个蛮好的地方，带你的家人、带你的好朋友、情侣、同学都可以，得到多少的爱和多少的祝福。那刚刚我们VIP 们跟你提前过 Christmas 之后。杨千霈啊，后面的节目是不是应该很厉害啊？我刚才好像不小心讲了两个英文字母，大家的尖叫声就此起彼落。你可以再试一次吗？我再试试看好了。哎，我还没有讲哎，那我准备讲喽。好 ，M P。哦，原来是 MP 魔幻力量。2013年新北市欢乐夜诞城 MP 魔幻力量马上登场，赶快回来。